学科主任赵友云教授指导工作人员进入实验室前规范穿戴三级防护。 PCR 当天工作人员右起钱军、王娇和张约翰，工作人员正在通过三道防护门缓慢地进入实验室。整个 PCR 基因扩增实验室共分为三个准备间，我们首先看到的是试剂准备区。核酸试剂盒是存放于冷冻冰箱里，每次准备前都要将试剂盒拿出放置室温。可以看到钱军老师正在准备实验所需的试剂盒。其次是标本制备区，也是整个实验最危险的房间。此时张约翰正在认真地核对并录入病例样本信息。下面是整个核酸检测最为重要和危险的环节，王娇正在生物安全柜里谨慎地进行新冠病毒核酸提取。最后就是扩增和产物分析区。进入分析区可以看到钱军正在全神贯注地分析荧光扩增结果。根据不同的扩增曲线分别来判断病例标本状态。这两条曲线就是新冠病毒扩增曲线，极为典型。最后就是将结果录入医院的 LIS 系统，并将结果一一发布。这就是一次完整的新冠病毒核酸检测流程。